又无聊吗？这期是不是还要讲杜琪峰的电影？是的，最近中了他的毒，忍不住看了好几部作品，看完就忍不住要分享给你们。这次的片名《神探》。电影开始，桌上陈列了各种刀具。重案组的陈嘉宾正在破解悬案，一个女学生被杀害并藏尸垃圾桶旁，所有人都屏气凝神地看着他。新探员何家安来报道，同事叫他不要做声。陈嘉宾拿着刀，神情紧张地对着一头猪，忽然他表情很痛苦，上去连刺几刀，然后又面无表情地对猪肉进行分割。他翻找出一个箱子，转脸看到小安，他让小安把自己装进箱子，然后像晕尸体那样把自己推下楼。几通翻滚之后，陈嘉宾找到了答案，凶手是雪糕店的老板。这里没有显示破案的推理逻辑，只是展示了陈嘉宾破案的天才技能，他可以看到别人看不到的东西。警局的总警司要退休，大家买了个宠物狗给他当退休礼物，而陈嘉宾则直接把自己的右耳割了下来送给了总警司。这就是神探，英文 Mad Detection， 疯狂侦探。故事来到另一个时间点，深夜中两名警察正在蹲点罪犯，其中一个警察趁同事不在偷了同事1000块，这货叫高志伟。同事王国柱回来找钱包，他细数了一下，少了1000块。警局经常丢东西，就是高志伟干的。高志伟还死皮赖脸不承认。这时嫌犯开车过来，是一个南亚人，专门来偷井盖的。高志伟两人去抓，嫌犯跑进树林，黑夜里很难抓住嫌犯。高志伟和嫌犯纠缠了一会儿，还是让他跑了。最后他发现了嫌犯，两人互相用枪指着对方，高志伟没有开枪，嫌犯转身逃走。最后的结果是高志伟安全回归，警员王国柱下落不明。这已经是很久之前的事情了，因为上次个儿的行为，陈嘉宾被警队开除。他此时正在陪妻子在便利店买东西，陈嘉宾忽然听到一个女孩正在教唆另一个女孩偷东西。陈嘉宾走过来，这时可以看到他身后的售货员什么也没听到。陈嘉宾赶走那个教唆的女孩，别人却像看傻子一样看着陈嘉宾。这里就说明了，陈嘉宾可以看到别人看不到的东西，他可以看到人们心中的鬼。他赶走的坏女孩只是学生妹心里那个教唆鬼。这里没明白的不用纠结，我们继续往下看。之后妻子气愤地离开，他生气陈嘉宾又一次使用他的天才技能，又一次被人当成神经病。陈嘉宾则认为这是自己的天赋，他只想由他做点事。这两句话很重要，看到最后你会豁然开朗。离开警队5年，小安已经成为重案组的高级督察。他当年见识了陈嘉宾的破案手法，想请他出山帮自己破解警员王国柱的失踪案。陈说，案子是你的，我凭什么帮你？小安拿出腰里的配枪，那是陈嘉宾原来的配枪，虽然只跟了你2天，但是我当你是我师父。此时妻子在厨房很生气，她不想老公再过问警局的事情。菜刀剁了越来越快，声音也越来越大，最后她忍不住出来大声阻止。陈嘉宾在努力劝说，可是以小安的视角来看，陈正在和空气较劲，这是什么情况？难道陈嘉宾疯了吗？小安看一眼桌上的照片，难道陈嘉宾的妻子死了，所以才导致他发疯？陈嘉宾继续劝说幻想出来的妻子，他想破案了，现在的生活让他很不开心。接着陈嘉宾来到重案组，小安给陈嘉宾讲述案情，其他警员在听着。这时陈嘉宾又听到一个男警员在骂他，不过在陈嘉宾眼中，那个男警员就是个嘴臭的八婆。陈嘉宾也不示弱，上去直接把他撞趴下，所有人都惊了他的行为。陈嘉宾回头告诉小安，他可以看到人心中的鬼。电影之后会有很多这样的镜头，我会尽量给大家讲清楚。王国柱失踪，但是他的搭档高志伟却相安无事，所以想破案还是要到高志伟身上找线索。他们开车跟踪高志伟，高志伟一个人走在路上吹着口哨，不过在陈嘉宾眼中，他们是7个鬼，边走边吹口哨。接着高志伟来到一家餐厅，在这里他就变成了一个贪吃的胖子。当小安列明身份要对他问话的时候，胖子满头大汗，手止不住的抖。这时身后的智慧女出现，一句一句的教胖子应对，这一切陈嘉宾都看在眼里。高志伟去厕所，陈嘉宾也跟着过来，陈嘉宾直接把尿撒在高志伟的腿上，胖子却不敢反抗。接着他又化身成为智慧女，智慧女回过头问什么事，陈嘉宾不回答，继续撒尿调戏。最后高志伟又变成另外一个男人，一下推倒陈嘉宾，把陈嘉宾打到头破血流，并作势要拿枪杀了他。这时镜头里出现7个人，智慧女在发号施令，其他人则在奋力阻止暴力男。还好小安及时赶来，智慧女握住枪塞进口袋，这也是高志伟的动作。这种镜头来回切换，看着极有意思。接着7个鬼离开，陈嘉宾兴奋得不得了，他从未见过一个人有7个鬼。然后他重新使用模拟犯罪的招数，对案件进行分析。警员王公主失踪后9个月，连续发生3起持枪抢劫案件，陈嘉宾进行逐一模仿。第一起是抢劫了运钞车，开枪杀死了3名押款员。陈嘉宾告诉小安，查案要用右脑，不要用左脑。左脑善于归纳判断，是逻辑思维；右脑情感丰富，是形象思维。接着他们来到麻将馆，抢劫者很害怕，没有开过枪。最后他们来到一家便利店，这也是3次抢劫案的地点。陈嘉宾通过模拟得出结论，像麻将馆的劫匪很胆小，但是抢运钞车和便利店的人都很凶狠。所以涉案的是2个劫匪，2把警枪。但是王国柱只丢了1把警枪。另一把是哪里来的？虽然还不知道结果，但是陈嘉宾还是很高兴，他觉得自己还很行，找到了当初破案的快感。这时电话响起，是小安的电话，陈嘉宾却拿手当电话，他又开始犯病了。他告诉妻子去老地方吃饭，并约小安女友一起去。
这是陈家斌常来的饭店，小安交代女友一定要表现得自然一点。陈家斌看到摩托兴奋地想要试一圈，妻子不准，陈家斌很失望。小安说我宰你。最后只剩下小安女友，他询问店长，店长说陈警官这样时间很久了，大家都猜是他的老婆死了。这时陈家斌回来，他一把把妻子抱上车，两人一起驾车飞驰。陈家斌好久没有这么高兴过了。回来后，小安女友要上洗手间，陈家斌非要指路。小安一个人坐在那里，他尝试着和陈的妻子对话，他说很开心可以和陈警官做事，他做事的方法真的很不同。陈的妻子回应谢谢你找老公帮忙，他真的开心很多。第二天他们去那片丛林找线索，陈家斌来到这里就知道王国柱已经死了，被人埋在这里。接着他们继续用模仿案发现场的方法挖了一个坑，陈家斌躺进去，小安说让我试试。陈家斌要走了小安的枪，然后把土填了进去。接着他看到一个人在找东西，那是高志伟，这里可以理解成为高志伟的原本人格，只不过那天他杀死王国柱之后，他这个人格就被遗弃在这里。高志伟的人格一直在这里找他的警枪，陈家斌判断抢运钞车和便利店的人就是高志伟。接着小安从土里爬出来，不过陈家斌不见了。他赶回陈家斌的住处，发现屋里有人影。小安从窗户爬进去，屋里贴满了报告案件的报纸，然后他见到了实实在在的陈的妻子张美华，他们只是离婚并没有死。张美华说陈家斌有神经病，并且经常不吃药。另一边，陈家斌来到一开始那家餐馆，模仿高志伟在这里点餐，模仿他抽烟，模仿他吃饭，他点了一份又一份，吃了一份又一份，直到把自己吃吐了。这时他看到窗外一群闹事的南亚人，他忽然想到了什么。接着陈家斌假冒高督察来到高志伟所在的警察分局，他在高志伟的抽屉里翻出大量现金，并发现高志伟一直在查南亚人的资料。高志伟这时候回来，看到有人在查他，躲在一旁没出声。陈家斌离开后再次来到丛林里，他把自己给埋了。接着他就看到了当时的案发经过，当时高志伟在追疑犯，结果把自己的配枪给搞丢了，丢警枪很严重，是大过。王国柱要报告总部调支援，高志伟就担心自己的档案会花，无法升职。这时暴力男人格出现，直接打死了王国柱，然后把他埋了。接着捡到枪的南亚人跑出来，两人僵持一会儿，高志伟放过了他。回到现在的剧情，警枪都有编号，高志伟又到警局偷偷修改档案。高志伟每次做这种高智商举动的时候，都是智慧女在操作。接着他又伪造一个看似是南亚人的窝点，他打电话报警说看到一个南亚人拿着个警枪。接着小安带队来到现场，发现了王国柱的证件，忽然一个面具人出现，把小安吸引出来。小安追了很久，结果反被面具男制服。这个面具男就是高志伟，他的计划是勾引出小安，抢他的警枪，然后再用小安的枪杀死小安，这样就可以把罪责都推到未知的南亚人身上。不过小安的枪现在在陈家斌手上，最后高志伟打晕小安后逃走。陈家斌开车来找小安，他已经查清了案件真相，他告诉小安就是高志伟杀了王国柱并抢了他的枪。两人相约见面，可是陈家斌看到的却是一个男孩，男孩是小安心中的软弱鬼，他刚才被枪指着头吓坏了。小安现在已经慌了神，他想退出，不想再查下去。这时陈幻想的妻子再次出现，劝说陈不要再管，再帮他很可能会被他害死。小安想要抢回自己的枪，陈家斌拼命反抗，最后开车逃走。陈家斌不想给他枪，是怕高志伟抢他的枪后杀死小安。幻想的妻子不想陈再管案件，和他吵了一架，跳车离开。陈家斌来到餐馆找妻子，可是他真实的前妻张美华刚好在这里。不过在陈家斌眼中，张美华却成了另一副模样。现在的张美华自私自利，她找陈家斌只想让他帮忙查案，而幻想的张美华是最初的张美华，她是张美华的善良人格。陈家斌看了一眼报纸就知道凶手是谁，前妻得到答案转身离去。之后他又转回来说，如果全世界都有鬼，只有你没有鬼，那就是你的问题。这时善良人格爆发，他指责陈家斌变成这样就是被他害的。陈家斌极力阻拦，最后善良鬼消失，张美华离开。有的同学看到这儿会很晕，我最后再帮你们理清楚。小安回到住处，女友吉吉问发生了什么事，小安说自己丢了枪，他想要打电话报告总部，可是吉吉却阻止了他。小安马上就要升任总督察，这件事会让他错失机会。一句话惊醒梦中人，小安看着吉吉要走了他的枪，他要最后拼一拼。接着小安来到警察分局调查高志伟，他相信陈家斌所说的真相，他强行抢走高志伟的枪查看编码，可是档案上的编码是被高志伟做过手脚的。小安信以为真，他最后的底气瞬间消失，他现在已经完全乱了方寸。高志伟安抚他，邀请他一起捉拿南亚人，一起破获王国柱的案件。两个人坐在车上，高志伟胸有成竹，小安则六神无主。镜头一晃，显示出车里的人格画面，高志伟的心中的七个鬼死死地盯着小安的软弱鬼，小安的状态可想而知。此时陈家斌就跟在后面，他给小安发信息警告他，高志伟杀了南亚人就会杀你灭口。小安则直接把手机给高志伟看，真是蠢到家了。接着电影的高潮来了，他们来到南亚人的窝点，这里到处都是镜子，高志伟带着小安再次寻找，镜子里反射出他们心中的人格，高志伟的七鬼眼神坚定，目的明确，小安则有些不知所措，镜中的男孩神情慌张。南亚人的镜中也有一个鬼，那是小孩模样的胆小鬼，抢劫麻将馆的案件就是他干的。
陈家斌继续打电话警告小安，可小安回拨回去，暴露了陈家斌的位置。高志伟看到，二话不说直接开枪和陈家斌对射，房间内全部都是镜子，谁也没伤到谁。最后南亚人想逃跑，冲出来却撞见高志伟，两人互相指着对方，陈家斌指着高志伟，小安指着陈家斌。现在所有的证据对高志伟有利，高志伟处于绝对优势，他三言两语迷惑住小安。南亚人用英语喊着高志伟是凶手，可是小安听不进去。接着高志伟开枪射杀南亚人，小安开枪射击陈家斌。看到这的时候，我真想说，卧槽这个。接着高志伟重新填装子弹，他要完成最后的计划。他开枪灭口南亚人后又转身射杀小安，可此时陈家斌站起来连续射击高志伟，两人对射几枪，高志伟没了子弹，他请求陈家斌放过自己。这时陈家斌自言自语道，放低枪，你开枪就同其他人冇分别，我都是人，点解要分别。说完直接扣动扳机绝杀高志伟。陈家斌回转身看着小安，他又变成了软弱男孩，只不过身后又多了一个谎言女。谎言女说，我们破案了，现在想想怎么编个故事。看到这一幕的陈家斌绝望地倒了下去。接着最牛逼的剧情来了，小安先是给女友吉吉打电话，让她改烂现场，因为她用了吉吉的枪，吉吉必须在这里。然后开始布置现场，他把四把枪换了一轮又一轮，他每换一轮都会伴随着不同的故事，到底哪个故事对他最有利，这个谁也说不上来。接着镜头慢慢盘旋上升，电影结束了，但是电影的中心思想很多人还没 get 到。接下来简单说一下，请集中精神，听完对脑子有好处。这部电影的创作背景是尖沙咀枪击案，不过案件内容略有不同。电影看似在破案，实则是在展示人们心中的鬼。这里的鬼并不是封建迷信，而是指分裂人格。陈家斌为什么要送警司耳朵？这有什么寓意？查了一下，大多解释说是模仿梵高。陈家斌和梵高都是当时不被人理解的天才。陈家斌是精神分裂吗？他幻想的妻子是怎么回事？陈家斌可以看到人心中的鬼，这是他的天赋，不是病。只不过这样的天才放到当时的社会会被当成精神病，就像梵高一样。陈家斌幻想的妻子只是张美华的善良鬼，现实中的张美华心中有两个鬼，一个善良鬼，一个自私鬼。善良鬼爱着陈家斌，一心只想保护他。自私鬼跟陈家斌结婚，只想利用他的破案能力，只想升职。两个鬼说话处事都格格不入，所以最后只能分开。最后的结果是，现实的张美华完全成为一个自私的人，善良鬼被遗弃，一直留在陈家斌身旁。另外，你们有没有发现，张美华的善良鬼其实也是陈家斌心中的鬼？陈家斌原本是个神探，但是与社会格格不入，他的内心就会产生一个要逼迫自己融入社会的人格。这个人格和善良鬼意愿相同，他们合二为一。他们都是反对陈家斌使用天赋，反对他赶走一开始的教唆鬼，反对他使用天赋帮助小安。他一心只想让陈家斌融入这个社会，这一点和高志伟的七个鬼是同一个性质的，都是为了满足社会需求而产生性格迥异的人格鬼。这样的鬼很常见，你们有，我也有，这个应该很好理解。陈家斌的前妻曾说，如果这个世界上每个人都有鬼，但是你没有，那就是你的问题了。这貌似就是这部电影的中心思想了。你存在于社会，如果没有多个人格来适应它，结果只有灭亡。我也是人，为什么要分别？这是对社会的妥协，也是对观众的问话。我们是要保持独立的自我，还是融入多元化的社会？这个问题你们有答案了吗？这只是电影其中一个精彩的点，另一个点在电影的结尾，小安处置几个人的枪支，每一次换枪都代表着不一样的故事。这几个故事内容可以再写上5000字的解说了，实在没精力干了。有兴趣的同学可以网上搜索查看，这部电影过于烧脑，看完解说24小时内禁止观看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求个赞转3连吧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